什么情况？踩不动，那离合器气儿够都踩不动，气够都踩不动，然后就踩了又很沉，倍儿沉，你挂不上档啊，关键是就是沉。我怀疑它是真的。你怀疑的不错啊，也许对了呢。我来试一下啊。一赶红绿灯就你较劲，你这玩意儿人家后边憋着死死乱叫。你跟他讲，你再滴滴我不走了，不滴滴我也不走了，我走不了，我挂不上档。你离合器要能踩到底，它也分离，它也能挂上档。哎，对，就是离合器踩了很沉，对，是不是就这意思？就是，但是你这气儿，原来8、9个气儿的离合器踩下去很轻松，现在踩不下去了。啊，你给我讲，你这趟挣钱多吧？干嘛挣钱多？你挣的钱多不多？多个屁呀，这活没挣到钱啊，那挣少了我就给你轻点修。好吧，重点修你现在怎么修？重点修那抬变速箱呗，还得抬变速箱。那你要重点修，不抬你变速箱怎么挣你钱？怎么让你多花钱？对不对？牛魔王88、90、40块，口号。红浪漫的1号机是为你服务。来，红浪漫88、号机是为你。老表，离合器粉帮给它拆了。我告诉你，先拆进气。进气如果气压足够，那里面应该有一个那个方程的，看里面是没有堵住了。如果没堵住，把粉帮拆掉，包插修理包。分离也分离，只要踩得下去也分离，这说明什么？这说明压盘离合器片是没有问题的。然后现在就是离合器沉，踩不下去，你再不好挂档。如果变速箱进气没有问题，气压够，那我们就可以排除掉你感召器没有问题。那就现在就是在粉棒和包插修理包，就这2样。我从临平放空，我高费我必须给你修好啊！不是什么太大问题，问题不大。这个也不是没有离合器，你这个有，只是离合器重，不是什么大问题。最后一趟我看给我扔了。所以说我说你挣的钱多吧，你这趟挣的钱多修一点。我们还是那句话，没坏的东西肯定不会给你换，是吧？那要是坏了，我肯定给你修好。修车第一步，袜子先穿住。火铲有没有问题？这个杆子可以拿掉了吗？掉了，自己掉了，皮都断掉了。我一拿出来，刚拿出来，它直接掉下来了。火铲没有什么太大问题，换个粉棒吧。玩意可能不太好了，它这个进气管是这样子的，你等一下，它那个中间那个头子可以转动的，直接拧到这上面就好了，不需要这个头，知道吧？18了吧？来，先装上去啊！先把边上的管trans孔螺丝给它拆了。你那都对鞋的那啥家伙呀？你身子不要往那斜。这个东西有那么费劲吗？你把波叉放正就可以了，不需要这样。把波叉放正，你一塞就塞进去。你把分离轴承拨正，把波叉放正，一塞就塞进去了，很轻松的。分离轴承不正，你再怎么歪都没有用。你不要斜，我都跟你说了，不要斜。这东西1年装个几10个还能装不好吗？分离轴承只要弄正就行。你不要用手扶，你只要正就行，你用手扶也没有用。正不正？有没有卡到槽里面去？好，我们来把空气给它排一下啊。师傅看一下前面油壶里有没有油啊？好，拔掉，让油往外淌一下。我跟你说，嘎嘎清。我这回闷了，应该早就换了。来，你试一下，你先试一下，先试一下。没问题了，把那边东西都捡过去。这回梦早应该换。早就应该换了。早就有点沉，知道吗？可以吧？有的故障不是检查不出来，而是不够仔细，好了吧？好了。